Hello，各位球朋友，早上好，我是爸爸超人。那今天的话呢是2023年的8月15号，礼拜二，现在是8点15分。好的，好，那有这个朋友 ASD 说啊，就是我应该要把我每天写的英文单字啊，好念一遍，好分享给其他朋友。好，那我就分享一下我今天背的单字好了。我今天也不是背啊，就今天复习3个单字。好，因为我最近都要研究睡眠嘛，所以我就分享3个，就是我觉得还不错的单字。哦，可能各位朋友没有听过。第一个是 yawn，yawn 就是 yawn， 好 yawn， 它的意思就是打哈欠，好打哈欠，你想睡觉打哈欠。OK， 那第二个单词的话是 snore， 好 snore， 我刚刚差点要念成动名词 snore，snore， snore 的话就是打呼，哦打呼。丁丁早安，早安，丁丁最近有在学英文，非常认真啊。好，第二个单词 snore。那第3个单字的话呢，我要分享的是 stretch 指的是伸懒腰 ，stretch。OK， 好，这3个单字的话，我相信各位朋友应该很实用啊。好，就是打哈欠，啊打呼噜，哦还有伸懒腰。OK， 好吧，今天的工作也是蛮多的啊。哦，下午的话有这个学组会议，好，那之前的部分的话有一些事情要快点着手进行。所以我们今天就到这边，好，希望各位朋友能够背好这3个单词，拜拜。